小仙的城市大雪纷飞，新年欢快的气氛弥漫着整个街道。小仙站在街角，按照苏菲的吩咐预购了5张《流浪地球》的电影票。皮特他们都陆陆续续来了，苏菲却姗姗来迟，身后还带了个李非凡。莉莉拉着苏菲的胳膊问苏菲姐，你是不是不要我了？怎么成天跟这个人成双成对的？苏菲解释说，什么成双成对，莉莉你脑子坏了吧，我们刚练完吉他顺道就过来了。苏菲撇过头问李非凡说，怎么样，要不要和我们一起看部电影？李非凡看了眼海报，又瞟了眼小健手里的电影票，心里直犯嘀咕，看个电影53怎么不去抢啊？于是回答苏菲说，太贵了，我不看，而且等会儿还有事儿。小健听到这句话正欲开心，苏菲却哈哈一笑，拍着李非凡的肩膀笑着说，哈哈哈哈，来都来了，我付钱请你看，小健去帮他再买张电影票，算我的。小健心里不是个滋味，但还是去买了。从电影院出来， Aaron 擦了擦眼角的泪水，这部电影远超他的预期，可以说是相当精彩了。一旁的莉莉眼眶红红的，靠着苏菲的肩膀问道，啊，苏菲姐，太阳真的会害闪吗？我们的地球以后真的会变成这样吗？苏菲温柔地拍了拍莉莉回答道，小丫头，这怎么可能，你看现在房价这么高，如果100年以后地球变成那样，地表都没人住，那就没人买房，房价早就跌了呀。皮特不屑地哼了一声说，太阳害闪是刘慈欣原著的设定，说不知道什么原因太阳内部急速变化，马上就要害闪，这才让人类带着地球跑，是科幻了，科幻。小健看 Peter 似乎挺在行的，对他说，Peter 你知不知道电影里提到的那个叫什么来着，哦对，洛希极限是怎么回事，我有点没看懂。 Peter 挠了挠头，支支吾吾地说，这我当然知道了，洛希极限都看不懂，不就是地球过了电影里的那条线就掉进木星出不来了吗？李非凡皱了皱眉，感觉 Peter 说的不对，不过什么是洛希极限他也不知道。这时小林他们几个中学生也正好来看电影，小健见到无所不知的学霸侄子小林，并问他知不知道什么是洛希极限。小林虽然觉得麻烦，但还是解释了起来，洛希极限其实就是恒星和行星之间，或者行星与卫星之间，较大的那个星体施加给小星体的潮汐力大于了小星体自身提供的引力，从而使得小星体倾向于解体，而达到这一现象的距离就叫做洛希极限。怎么样，听懂了吗？小健他们一时纷纷愣在原地，什么什么给什么的潮汐力又大于了什么。等小健他们回过神来，小林已经和同学谈笑风生地走进了电影院。那么流浪地球里的洛希极限到底是什么呢？地球又是否会在靠近木星之前就被撕碎呢？还记得在电影《流浪地球》里，人类试图利用木星的引力弹弓效应带着地球逃离太阳系，结果却因为各种原因差点突破地木之间的洛希极限，险些让地球被木星撕成碎片。那么洛希极限是怎么一回事呢？1860年，法国的天文学家爱德华洛希提出了一个概念，也即因为潮汐力与引力的共同作用，行星与卫星之间存在一个距离极限，当两颗星体距离小于洛希极限时，潮汐作用会大到令卫星解体为小碎片，而这就叫做洛希极限。为了进一步说明，我们对实际情况做一些简化，黄色代表行星，红色代表卫星，假设它们都是圆球状，两者之间只有引力，而且它们没有相互运动，是行星的质量为大写 M， 卫星的质量为小 m， 半径为小 r。 假设 U 是卫星距离行星最近的一小块物质，而 C 是卫星中心点，质量和 U 完全相同的一小块物质，行星中心到卫星中心的距离为 L。如果我们对 U 来做受力分析，可以看到它受到两个力，分别是来自行星的吸引力 FPU 和卫星对它的吸引力 FSU。 如果对 C 做受力分析，它只受到来自行星的吸引力 FPC， 而又因为卫星是静止的，要让星球解体，也即让 U 和 C 之间的距离变大，那么 UC 两块物质的加速度 AU 和 AC 应该不一样。又因为 F 等于 MA， 所以当洛希极限时， U 所受到的合力应该要大于 C， 这样才能把 U 拉离卫星，而 U 受到的合力为 FPU 减去 FSU， C 所受到的合力为 FPC。 U 的合力大于 C 的合力，即 FPU 减去 FSU 大于 FPC， 一项可以得到 FPU 减去 FPC 大于 FSU， 设它为不等式一，这就是洛希极限的成立条件了。不等式右边的卫星引力 FSU 可以带入牛顿引力公式，也即 FSU 等于 G 小 MU 除以 R 平方，而考虑到 R 远小于 L， 故将不等式左边的 U 点和 C 点的行星引力差 FPU 减去 FPC 用引力梯度来近似计算，也即算出引力函数在 C 附近的变化速度，即引力函数的斜率，并用斜率乘以 UC 之间的距离。假设一个质量为常数 C 的物体，它和行星中心的距离 X 为自变量，可得出行星引力函数 FPX 等于 G 大 MC 除以 X 的平方，求导可得dFpx 除以 dx 等于
负 2G 大 MC 除以 X 的立方。把 C 点距离行星中心的距离 L 代入，可得 C 点附近的引力函数斜率为负 2G 大 MC 除以 L 的三次方。将此斜率乘以 UC 之间的距离 R， 则为 UC 之间的行星引力差，可得 FPC 减去 FPU 等于负 2G 大 MC 除以 L 的三次方乘以 R， 左右乘以负一，得到FPU 减去 FPC 等于 2G 大 MC 除以 L 的三次方乘以 R， 而这等式的左边刚好就是刚才不等式一的左边，将它带入到不等式一中，可得 2G 大 MRC 除以 L 的三次方大于 G 小 MU 除以 R 的平方。又因为 C 和 U 的质量相等，故2大 MR 除以 L 的三次方大于小 M 除以 R 的平方。最后解得 L 小于 R 乘以三次根号2乘大 M 除以小 M，或者把三次根号2放到外面，得出 L 小于 1.260 小 r 乘以三次根号大 M 除以小 m， 也即如果行星与卫星之间的距离小于刚才这个 L， 卫星将会解体，而这个 L 就是刚体洛希极限。可能有人会说，为什么我在其他地方看到的刚体洛希极限公式不一样呢？那其实是因为我们刚才考虑的是星球静止的情况，而在很多情况下卫星会沿着行星轨道公转或者自转，那时就需要考虑到卫星自转的惯性离心作用和卫星公转的惯性离心作用，从而影响公式。值得注意的是，当卫星沿着圆周公转并且同步自转时，这个公式为 L 小于 R 乘以三次根号3乘以大 M 除以小 m， 以及 L 小于 1.442 R 三次根号大 M 除以小 m。 当然这也是极其简化的把卫星当成钢体的洛希极限。实际上星球都介于流体和钢体之间，对于那些由流体构成的卫星，由于它们容易发生形变，有人算出的洛希极限公式是D 小于 2.423R 三次根号大 M 除以小 m， 也可以写成 D 小于 2.423R 三次根号 rho 大 M 除以 rho 小 m。 当然了，上面的公式还是简化的，只是建立在一个只有引力的相对理想的环境下。实际上星体本身还有内部的应力作用，这种情况就更加复杂了。那么在电影《流浪地球》里所没有出现的地球解体情况有没有可能发生呢？把木星和地球的数据带入到流体和钢体洛希极限中，可得流体洛希极限约为105378公里，钢体洛希极限约为54798公里，木星平均半径为69911公里。细心的观众可能会发现，虽然流体洛希极限是在木星外部，但钢体洛希极限是在木星内部的。而其实地球并不是一个完全的钢体星体或者是流体星体，而是介于两者之间的星体。那么如果进入流体洛希极限，到底会不会让地球解体呢？我们没有办法查到更多的资料，便尝试用宇宙沙盘2这款游戏来做了个简单的模拟。请注意，下面这个模拟结果是不精确未经论证的，只能表示这款游戏软件对这类情况的计算。当我们用宇宙沙盘模拟时，不知道是不是软件觉得星球本身更应该被看作流体，只要我们设定地木之间的距离小于105378公里，即流体洛希极限时，地球便开始解体，似乎并不需要进入到钢体洛希极限范围。当然这只能代表软件的看法。电影《流浪地球》中钢体和流体的洛希极限都在木星外面，似乎是有一些错误，但很多人会喜欢拿科幻作品中的 bug 说事儿。只是看科幻多的人都比较明白，科幻作品中难免有 bug， 但像《流浪地球》这样的科幻电影，至少让我们在享受视听震撼的同时了解到了洛希极限这个词，并由此进一步的学习了更多知识，这或许才是这类科幻作品最有意义的地方呢。因为知识不应用来炫耀，而应帮我们成为更好的人。好了，又到了回答问题的时间了，这期正片时间有点长，我们就只选一个问题吧。木鱼，我爷爷在18年去世了，可是对于他的离开我什么感觉都没有，甚至没有悲伤。我是个留守儿童，从小到大都是爷爷奶奶抚养我，我一直吃着他做给我的饭在长大，可当我看着他的尸体时却感觉不到悲伤。我很害怕当我奶奶离开时我还是这样，我的人格是不是有缺陷呢？亲人离开却没有感到悲伤，可能有好几种原因，不一定是人格有缺陷。在你的问题中，你提到了对自己没有悲伤的自责，以及提到了对奶奶离开时刻的担心，可以从你的话中看出你非常重视抚养你的爷爷奶奶。特别痛苦的事情发生时，有些人不会立刻悲伤，而等到之后的某时某刻却突然间泪流满面，这有可能是在当时还对悲伤事件没有完全反应过来呢。请节哀，并更加珍惜你身边爱你的人吧。又到了预告的时间，李非凡跟我说新的一期影视情报局很快就要出来，而这期的大众影评人环节会选一部春节档的电影，喜欢这个节目的朋友可以去看哦。当然微剧场这边也一如既往会有其他的更新，至于是什么呢，就留一点悬念给大家吧。好了，今天的木鱼说就到这里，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加微信公众号木鱼水星，并在里面留言。公众号里面常常会有其他地方意外消失的视频出没，也会有专属语音之类的想象不到的惊喜哦。
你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这些私信和留言被看过后，说不定下期就会说呢。我叫沐雨水心，欢迎关注我们的新浪微博和微信公众号，每周日更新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还能涨私事哦。